上面的空气好呀。嗯，还是外面舒服。哎，这个制图师怎么跑外面来了？刚好省了我们主动去找你的力气。来吧，这些指南针啊，全部都是给你准备的，就看你升级以后会给我们准备怎么样的惊喜了。又升级了？啊，这好像不是上次那个村民，怎么升级以后只有空地图呢？哎，不管了，身上还剩下几个指南针，全部都给你吧。怎么样，出好东西了吗？林地探险家地图。那是什么？你是不知道，有了这个东西以后，等待着我们的将是无穷无尽的财富。哈，那我们什么时候出发呀？我还没去过那些你说的地方呢。这东西可不容换，可是我现在身上没那么多材料来换这些地图啊。不愧是你啊，老哥，太惨了。哎，不对，这村民刷新了不止一张地图，还有一张价格更便宜的海洋探险家地图。是一个我没去过的地方，那就换这个海洋探险家地图吧，价格比较公道。另一张地图要28颗绿宝石，我真的无法接受。那就听哥哥的。可问题依然还是存在，海洋神殿对我们而言难度太高了，我都不一定能顺利通关。再带上你的话，没事，老哥，我知道我可能会拖你后腿，你今天就先把地图给换了。等今天晚上我去喊一下小月姐姐，如果明天小月姐姐有空的话，岂不是刚刚好，对吧？哎。要是有个小月在的话，好像真的可以。好，就这么决定了。这个村民需要绿宝石和一个指南针才愿意和我做这笔交易。等我先烧点铁，做个指南针再说。这东西还是慢慢来的好啦。那你趁这段时间联系一下小月吧，问问他明天有空打个海洋神殿吗？话说你们关系那么好，为什么不自己联系？哎呀，我让你来你就来嘛，哪来那么多为什么？不行，今天你必须把话给我讲清楚，不然我什么都不管了。嘿，你这脾气哪学的呀？刚才还一口一个好哥哥好哥哥呢，一聊到小月怎么就变了个人呢？你管我，快点解释，现在主动权可是在我身上。明天到了海洋神殿，我就让你下去泡澡。你居然威胁我，你还敢威胁我，我要跟小爱姐姐说你坏话。2020年2月31日，阿阳表哥说不过我就开始诋毁我，还要对我做一些奇怪的事情。停，快停下，别说了，心仪，今天开始你就是我阿姨行吗？快承认，你和小月姐姐之间到底怎么了？能怎么呀，就很正常啊。有什么好害羞的呀，你们俩真是的。哎哎呀，你个小丫头骗子。好了，我去找村民换地图了。呀，村民呢？在这躲起来干嘛？嘿，跟以前还不乐意了。海洋探险家地图给我交出来。好啦，小爷姐姐我已经联系好了，她说明天刚好有空。哟，可以可以，看来接下来的我们又有事情可以干了。哟，前几天还没精打采的，一听小爷姐姐要来，你就有精神啦。招打呀你。